大家现在收看的是我每半个月啊，在无偿博士的专访啊，就是临近编辑部啊，我们请教无偿博士对当下啊国际局势、中国局势的看法。那么我们知道，无偿博士是位严肃的啊政治学者，我呢是没有能力啊去给大家提供这个八卦，但是这个新闻你说它是八卦。它是时政新闻，确实还跟之前的新闻呢，是有很大的不同。因为现在大家最关心的就是中国的一位国家领导人，或者叫副国家领导人，突然之间不见了。西方媒体啊，这些专业的啊，令人尊敬的西方媒体，好像现在也变得呢，不知道怎么报道好啊。他们都跟我联系，讲一讲看法。我说我什么看法都没有。我今天要看看吴强博士的看法怎么样？为什么这样一位啊，就是国家级的领导人突然失踪？中国的外交部啊，发言人居然自己都讲不出来什么道理？我就觉得你们这个发言人做什么了？你们连自己的部长都不能发言介绍情况，你们还能够介绍中国什么情况呢？那么这个为什么中国的社交媒体大家说原本什么事情呢控制很厉害？早一段时间张高丽的事情也是控制得很厉害，什么都不能谈。哎，这一次大家终于放开可以谈，社交媒体啊的这种内容都是铺天盖地啊，这种现象是刚刚啊六度世界的一位网友特别说，你等一下能不能请教一下吴强博士这个问题，这个现象到底是怎么回事？当然可以。这个不过，我们今天谈的确实是一个很复杂、很庞大的问题。言论是其中一个重要的一个表征，那么不能忽视的一个表征，但是确实只是表征。和平，您先把那个我们今天要谈的几个问题，您先跟我说一下。我毫无准备。对，我们今天到底要谈一个大，主要只谈这个问题，还是说还有其他问题可谈啊？我们一方面是谈这个外交系统啊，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我们知道现在的中国外交系统跟这个啊以前的毛泽东时候、周恩来时候，甚至江泽民时候的不同啊。在我看起来，中国的问题主要是首先是外交问题，当然更重要的是言论自由问题。这从政治现象来讲，中国的外交通过秦刚这样一个事情，活生生的给全世界展示了今天中国的外交的一些特征啊，它的一种外交危机啊，这个要跟解决啊这个人类命运共同体啊有一些啊，就是有没有受到影响啊？中国有没有会出现一场正在出现一场外交危机？第二个就是呢，凯里啊这个啊到中国访问，现在关心我们现在最关心最重要的这个气候问题有什么进展没有啊？那么我看到习近平主席进了基辛格啊，之前还进了比尔盖茨，好像现在啊，布林肯啊，克里他好像啊，好像这次克里好像也没见啊。那么还有一个就是呢，昨天在美国的一个智库上啊，中国的驻美国的大使谢峰先生啊，他做了一个在场的一个回应啊，一个访问。那么在这个访问中间呢，透露出了中国的一些外交的一些政策，那次要的，最重要的是谢峰原来我们认为是比较僵化的啊，比较泥啊强硬的一个外交官，在昨天的这个节目中间啊，这个智库的论坛中间表现得很轻松啊，好像他的能力啊有一点接近啊，或者类似于当年的啊蔡英文大使啊，那么他啊，突然出现，是不是有一些体制内的人物是平常我们可能看错了啊？如果一旦给他们机会的话，可能就不一样啊。所以这些事情，我们能谈多少就谈多少，好吗？好，那么我开始规划，对，我们谈一个小时。那么在我不过这三个问题，在我看起来几乎是同一个问题啊。我觉得是同一个问题。我们今天要谈的秦刚，如果还是部长的话啊，秦部长的这个和中国的外交的关系，以及他的一些私生活的丑闻，现在还继续在泛滥，在中国的互联网审查体制下，并没有被过多的审查掉。那么包括克里的访问，在我看起来是同一件事情，谢峰同一件事情。为什么这么讲？我们现在谈的是一个中国外交系统的
危机啊，我们先说是外交系统的危机，还不至于，还不着急谈上升到说是整个中国决策层的一个危机或者一个极大的困难，其实何尝不是最高层的一个问题？我们就像大家很多朋友们可能更关心今天、昨天这个，有一个31条出来，我不知道您注意到没有？我就是批了一层啊，批了一层，对，关于我这民营企三业的，十多年了啊，改革开放30多年了，还在弄一个支持民间企业，三十一条，这个人太方便了吧，对然吧？后发了11项，就各不同部委发了11项，金牌，这个紧急通知啊，十一道金牌加上31条，那么基本上还是这个头痛一头脚痛一脚的这样一些很技术性的一些措施，在现有的框架里头，但目前的现有的框架里头，在做文章没有几乎没有深层的东西，没有体制性的东西，没有改革性的东西啊，没有改革性的东西，甚至没有开放性的东西，甚至没有开放，用包括对内开放、对外开放。要当然有，你们其中虽然有说要鼓励民营企业参加"一带一路"建设，巴拉巴拉，等等等等，参加基础设施建设，这个有一点点开放，这个意识相当的弱。但是我们现在我为什么要谈这个民营企业？就是跟我们今天谈的秦刚，在我看来也是有关联，就是体制相当的僵化，它能做得很有限。做了半年的调查研究了，最后拿出这么一个东西，这是我们现在看到的中国管理层的一个在极其困难情况下能够做出的最大的努力，也就到此为止了。那我们再看秦刚，他意味着什么？我觉得秦刚的事件意味着什么？包括很多人关心，为什么对他的绯闻的问题在互联网传播不受审查？在我看起来，目前的情况情形，我直接的讲的话，非常像。对，今天还有一件事情，就是基辛格访华，对，他跟中国的领导人也见面啊，在纪念他52年前的访华。所以今天的情形跟基辛格52年前来之后的中国的政坛的震动是非常的相似，虽然规格没那么高，级别没那么高。我们知道71年7月份基辛格来中国以后，7月9号吧，我记得没错的话，那么过2个月，林彪林副统帅就出走了，出逃了。就是林副统帅，当然他这个事情从70年庐山会议就开始，党内的危机就开始了。但是基辛格访华，大家我们到现在为止，包括高华的以前党史学家的很多的研究讨论，就是对基辛格访华和林彪林副统帅出走这两个事情的关联，在我看起来，您认识的人很多，你在北美见的人很多，我不知道有没有这方面的研究，至少是没有比较确定性的权威性的一些说法，这两件事情一直是被当做孤立的事件来看待的。就是在中国当年那么封闭、孤立、困难的一种情形之下，也是要面向美国进行缓和的情况下，我们也后来我们都相信啊，林副统帅其实是还是缓和派啊，某种意义上讲，表面上是很极左，但事实上可能他心底对中美关系，就像他在朝鲜战争刚爆发之初对美国的一些绥靖的看法，我相信。在71年的时候，他并不是那么一个坚持，像张春桥后来的张春桥等等坚持要不跟美国谈，反而毛是站在缓和态度，他是站在一个拒绝缓和态度。我觉得可能并不是那样，虽然表面上有一些这样，但是这两个事情的关联的结果是，林副统帅以一个表面上反对中美媾和，这样子一种强硬派的态度转向苏联，然后使在途中。这是一个基辛格52年前访华的一个意外的震荡，对中国极其封闭党内的震荡。当时他是副统帅接班人，秦刚谈不上是副统帅，甚至谈不上接班人。但是其实他年纪这么轻，被推到部长，已经大家都知道啊，在党内的规矩来讲，确实升的是很快的。那么，这个外交部的眼红，其他副部长的眼红也是可想而知的。我们知道外交部的文革期间就是派系最严重的地方啊，就派系大战最严重的地方，在文革期间啊，我们知道外交部在文革期间的战狼外交，我们是出了名的，是吧？我们以前还讨论过姚登山，
讨论过外交部里面各个派系啊，在英火烧英国代办处，在驻英国的使馆，驻英国的这个代表处怎么样怎么样，在其他地方怎么样，我们都看到很多的劣迹。那么中国的外交部其实过去几年也都扮演了类似的角色，比如说卢沙野等等等等，那始作俑者还就是这个秦刚本人。那么他现在，我们现在看这个角色，但是他现在呢，在布林肯、耶伦、这个克里访华以及基辛格访华这么一个上半年的连串的外交行动以来，从6月份以来到现在，他变成一个牺牲品，第一个牺牲品，类似林副统帅的牺牲品。这是非常有意思的，我觉得可以相提并论的。我们一定要回到历史当中来看，这个我觉得是这次金正恩访华提醒我们的，这是首先第一点。然后我们再看各种言论，我们当然有些很相似的地方。我们知道外交部其实现在有八个派系，内部八个派系，大大小小。那么所有的派系，我相信都对，我不知道秦刚属于哪个派系，我相信似乎他不属于任何一个派系，他是属于最忠诚的派系。那么最忠诚的派系，那么他如果受到八个派系、其他派系的排挤、举报，那么我们现在看到外交部，你从谢峰的在阿斯彭这个峰会、这个研讨会上，他的表情啊，都看出一副很快乐、幸灾乐祸的样子。在毛宁的脸上，我们也看到类似的这样子，事不关己的一个样子。以及我们现在在看到国内的过去一个月以来的这种不到一个月，将近一个月以来的舆论，我相信也是网信办、宣传系统、外交部都在对这件事情是一个幸灾乐祸的一个态度，然后造成了国内的狂欢，国内的民众的狂欢，那这狂欢甚至逐渐影响到海外媒体的对这件事情的看法和判断。这个问题的走势，我现在修正我之前的走势，我认为秦刚可能还不至于受太大影响。在我看下，他更多的代表，缓和路线的执行人，就是对美缓和路线执行人。那么，只要中美继续缓和下去，那么他应该还会官复原位，最多是像金正恩统治下的北朝鲜。那么，有一些大臣，有一些重要的领导干部，被犯了一政治错误，或者犯了一点什么问题之后，那么会被撸下去，放到哪个劳改农场，或武器干校，待几年几个月，然后再提拔上来，再回官复原位，甚至更高的职位。我们看崔龙海等等等等，一帮人都是这样。所以我原来想，这也许就是帝王之术啊，这个帝王之术。那么这个高深莫测的一种办法，那么也许秦刚犯了某些生活作风的问题，或者犯了某种政治路线的错误，那么把他冷冻下来，做一个处理，然后过几个月、过几年再官复原位，我觉得这似乎才是比较理想的。这种理想指的是理想类型的，比较像朝鲜式的一种统治，一种驭人之术啊，一种帝王之术。但现在看起来情况好像越来越在偏离，国内的狂欢和这三次三这过去一个月以来，美国对中国的三个重要人物的访问，我觉得是一件事情，要再放在一个盘子来看。为什么这么说？我觉得我们现在讨论是一个问题。为什么这么说？我们来比较布林肯、耶伦和克里访华三个人访华的前后的舆论的变化。我们现在从这个三个人访华的框架来看是非常有意思，不一样。我们知道克里访华的17号、18号、19号，克里已经好像离开中国了。对，那么17号、18号，克里在中国期间，中央开了一个高规格的环境保护会议，所有领导人、重要领导人都参加了。那么，但是我们要知道，2023年的2月份，2月初，在两会之前，环保部，环境生态保护部刚刚开过一个全国性的会议，当然还主要是在环境领域，也包括其他部委啊，刚刚开过一个全国环保大会。那么这次说是5年前类似的一个这个大会的一个翻版，但其实全国在几个月前刚刚
5个月前，4个5个月前刚刚开过，不是简单的对5年前的类似的一个环境大会的一个重复，为什么要开，重新再开这么一个电话，电，开一个环保大会，而且是在克利访华期间。当然，这次不是采取这个所有人到场的方式，主要是采取电视电话会议的方式，啊，电视会议的方式，那么参加人数之多，我觉得甚至可以跟4年前、3年半以前的这个新冠爆发之初的动员大会相提并论，是党内开了这么个大型的会，关于环境，有关于双碳、双减的一个会议。啊，当然也包括其他的这个什么什么人、环境、自然等等关系啊，等等等几个辩证关系的一些老生常谈，当然是在里头。但最重要是在这会议当中谈到，中国对这个双碳的问题是要采取自主的态度，不会屈服于，不会被不点名的美国或者其他国家。他们的排放的意志，他们的路线图，不会屈服于他们的路线图，而是采取在双碳问题上采取自主的态度。在我们这个，我们知道，在全球北半球最热的一个夏天啊，那么克里来谈，就是在这个背景下来谈怎么样，这个在气温已经升高1.5度，已经将近1.5度情况下，能不能到此为止啊，保证1.5度的这个目标。中国现在碳排放，我们知道，中国现在一年烧煤是50亿吨，超过50亿吨。虽然烧煤的比重已经降低了啊，现在烧煤的比重在全国能源年消耗的是50%多一点，但是实际上比去年的烧煤的这个数量比重都上升啊。但其他的新能源它虽然也增加，但是总的绝对额烧煤的绝对额还在上升，是全世界最高的。那这是一个重要的一个情况。现在中国突然在谈。在这个问题上，要采取自主的态度，和过去我们想或者我们说，和中美之间把这个双排双碳作为中美之间重要的唯一的一个纽带，中美之间可以采取合作的这样一种预想，退了一大步。换句话说，在这个问题上，中国重新采取了一个似乎是强硬的态度，并不是愿意说把双碳的问题、把气候变化的问题作为一个中美之间可以合作的领域。可能技术上，克里要谈要合作，但包括耶伦，我们知道过来谈也是在谈合作，但是实际上并不是一个中国领导人突然在同时，在克里访华的同时，我觉得我一定强调这一点，召开全国的电视电话会议、体制会议，进行总动员，进行统一口径式的总动员，这才是非常不同寻常的。那么上一次耶伦访华，我们看到的情形是什么呢？是这个新旧官员、新贵和老官员，周小川、刘鹤老官员、前朝人马和所有的新贵一起上阵来谈经济问题，谈经济合作的可能性，这也是相当不同寻常的。我相信在耶伦的访华期间，这些新旧官员一起来谈，这才是我们刚才所谈的促成民营经济的态度的最后一角，临门一脚。尽管过去半年两会以后，我们知道李强带领的全国的这些官员做调查研究，在调查，尤其调查民营企业，应该是出了很多报告，等等等等，已经有些陆续政策出来。但是我相信耶伦的访华，谈中国资产负债表的问题。谈民营企业的问题，这是最后是临门一脚，这最后是促进了中国。就像财政部从80年代到现在，美国财政部从80年代到现在一直是中国改革的推动者，幕后推动改革的设计师，从这个增值税改革到财政的，从80年代的很多财政的改革到增值税的改革，到央行的工人的转变等等等等，我们都知道，美国的财政部实际上是中国改革。经济体制改革的一个总设计师啊，幕后的幕僚，就像美国，从战后介入到，比如说智利的新自由主义的改革当中，德国一直在介入到，比如说1975年之后希腊的经济和民主转型当中，等等等等，这我们都知道，
这个先例实际上是很多的。那么中国的改革也是改革制度，虽然是很有限，但是改革开放很大程度上都是在美国的压力下、美国的政策建议下，以及间接的通过世界银行、IMF 等等等等啊，这个在帮助完成的。那么耶伦我相信也是起了类似的作用，但是耶伦这次访问是新旧官员齐上阵。那现在再回顾到耶伦之前的布林肯，那布林肯也是见了几乎所有的人啊。我们还记不记得他在临走前的下午，跟中国领导人匆匆的临时性的被召见啊，临时性的被召见。那么当然，布林肯访华的谈判对手重点就是这个秦外长，那么谈了很多。那么这三个我为什么要对比这三个情形，我们就能发现，如果说第一次谈判跟布林肯谈判如果出了问题，很有可能就是在秦刚和布林肯的几个小时的谈话当中。那么在第二次的耶伦的访华的谈判当中，所有新旧官员都出来愿意一起来做。可是，在外交谈判，我们知道外交是元首外交，附属于元首外交的。那么，我们很难想象老的外交官员也参与进来。而且在外交系统当中，新旧官员的竞争、新旧官员的互相的排挤，他通过现有的传统的外交系统内部的这种派系斗争来进行，而且外交系统的派系的斗争，因为它是从属于元首，其实更激烈。就像和平，我记得您很早谈过，这是一个争宠式的啊。对，那在目前的体制之下，这种争宠是不是争宠？它争宠肯定是表现，至少有一面是争宠。那实际上在目前的体制下，元首外交体制下，它的这种不同派系之间的官员竞争，包括新旧官员之间竞争，确实是你死我活的。不可能像经济问题在李强之下有新旧官员一起相助的这样子一种团结的一种情形啊，哪怕其中一些人可能这个政策方面政策主张是不一样的，比如说我们都说人行因为这个耶伦访华，甚至因为中国的经济困难等等等等，那么人行的人士也是在过去一个月发生了一个大的变化，那么老的连中委候补都不是的潘功胜啊，来担任人行的党委书记，那么目前还没有说他要当行长，那么这个肖行长仍然是在一个留任的一个状态。那这就是那从原来我们都说预期可能是这个李总理跟私人关系更好的，比如说朱鹤新啊，原来从交行上来的，也在人行当了副行长的这么一个人物，但是其实是跟李强关系可能私人关系可能更好的朱鹤新，甚至有传说有很可能是我们的副总理主管经济事务的副总理何立芬同志来兼任人行行长，都是完全有可能的啊。这个当然固然削弱人行的独立性，但人行本来就没什么独立性。但是由他兼任，也某种意义上讲也提高人行的地位啊，而且更好的来，就像潘功胜所说的，他来当党委书记也说的，人行就是在执行党的这个金融政策，而且在二十大以后已经有了金融委员会，那么其实人行它的独立不独立已经不重要了，已经完全是听从于金融委员会党的金融委员会了，所以如果何立芬兼任，其实是一个顺理成章的事情，但是我们发现，在经济困难面前，在中美的经济交流面前，老人被留任了，重新的是用老人，而不是说用新人。那么新人和旧人实现了一种大和谐，在耶伦访华期间，在面对经济问题的时候，甚至民营企业，我们现在看到也是出来这么一个东西。但是到了克里访华，我们就发现，不是这情形，变成是总书记亲自上阵，对全国的相关的所有官员，不是相关官员，所有全国所有官员，就经济问就环境问题做定调讲话。
而且做强硬的定调讲话，既是强硬，既是要求所有官员要明白环境保护的重要性、生态保护重要性，又是要明白中国在这个问题上是强硬的，是自主的。这当然是一种可能性，是中国是真的是愿意跟美国采取合作的方式。那么先说强硬，先说自主，然后再妥协。我觉得这个可能性是有的，甚至是可能这可能性是非常大的。另外一方面，这实际上是在体现总书记对这个气候变化、对环境保护问题、对这个气候外交，他是定调的，他是第一把手，而且是为了避免克里这次访华见的那么多关于气候变化的中国的官员，从气候变化特使谢振华到经济部门的领导，避免他们在对美的双碳问题、气候变化问题出现不和谐的地方，否则的话不至于采取那么大这个大兴师动众的方式。这三个人三次的访华，我们看到国内的动员情形是不一样的。那么很可能，特别是第二次和第三次，也就是耶伦和克里，那他其实某种意义上讲，在反正第一次的访华只是由高级别官员跟布林肯的谈话，可能出了问题。余茂春说，秦刚可能犯了政治错误，那么最可能政治错误就是在布林肯和秦刚这一次6月份的这一次访华期间的谈话，他的态度可能出现了某种打引号的错误。那这种错误如果说有的话，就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意味深长。在我看来，首先它是意味着秦刚他从战狼外交的始作俑者到他就任驻美大使之后，似乎他的对美路线发生了某种转向。我们知道他在华盛顿是很孤立的，见不到什么人，除了基辛格见不到其他人。那么他更多的就是在全美各地走透透啊，去见飞虎队啊、老兵啊，去见各企业家，到硅谷去啊，等等等等啊，甚至到农场去开拖拉机啊。那么我相信他就像3本56一样，对美国是走了一遍，是了解了美国的强大的战争潜力。那么秦刚他在美国转一圈，我相信他也是充分了解了美国的真实的状况，了解了美国的这种各种强大的潜力，以及在各个方面，美国人民的一种友好啊，美国人民的一种友好，也包括他能体会在华盛顿所遭遇的不友好。那这种反差，我觉得对秦刚是有意义的，是有价值的，会帮助他在个人方面奠定一些中美缓和路线的转向，来说服中国的领导人。那么他可以，他的，当然我们知道他的上升是因为他战狼外交的上升才被看中啊。那么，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他短短的就任外长期间，就开始出现了一些似乎比较有个人色彩的，包括他在驻美大使期间有一些个人色彩的一些言论啊。那么，跟其他的还在坚持战狼外交的外交官们就形成了一个反差，也形成一个反差，形成一个对照。他自己搞出来的战狼外交，现在他似乎已经变软了。那么，让其他的这些仍然战狼的这些外交官们、其他的派系们情何以堪？而且那些人正在被他受到处理，比如说大家传说中的赵立坚是在他就任外长之后先撤掉的一个人，比如说卢沙野在法国发表了相当我觉得是，当然是相当冒犯的、相当违反国际法的、相当狂妄的言论之后，但这个言论何尝又不是中国领导层的核心的隐秘的想法呢？在这种情形之下，卢沙野奉调回国就任闲职，担任这个对外友好协会的会长，那么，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秦刚他跟
仍然在坚持强硬外交，也就是通过敢于斗争、善于斗争的这些同僚们，他就拉开了距离。这个拉开距离，这种反差，我觉得是关键。在一个我们素有这个强烈的派系斗争传统，素有文革这种僵硬外交，而且外交的决策权空间是近乎零的一种外交系统里头，一切围绕着元首在转的这个外交系统里面，他这样一点点的个人化，一点点的差距，就变得极其微妙了，变得极其重大，而且从秦刚角度来讲。我相信他个人这么做也是有道理的，他是通过敢于斗争、善于斗争出位，成功出位上位，那怎么可能容忍别人继续敢于斗争、善于斗争来出位呢？来上位呢？所以他一定是要打压部里头的其他同僚的敢于斗争、善于斗争。敢于斗争、善于斗争只能是有一个人，就他，而不是说其他人通过这种方式继续博得领导人的注意，然后来上位，对他形成威胁。我相信他把在这一上讲，他把卢沙野调回国，把赵立坚调到另外一个师，啊，调到边界师，去跟印度人做艰苦的谈判。我觉得这是再自然不过了。他不能自己敢于斗争、善于斗争，但是绝对不能让别人也敢于斗争、善于斗争。那么他由此激起的部里头的各种的公愤不满，那么就在强硬路线和缓和路线之间体现出来。那么所有人只会因为他的路线的缓和。来做文章，认为他已经不再勇于斗争了，不再敢于斗争了，已经在放弃伟大斗争了，是不是出现某种政治上的一种不忠诚、一种转向？那么，如果说这个时候有个人生活的问题，而且是可能大家都早就知道的个人生活的问题，这个时候就是非常有重新举报捅出来的价值了。那么就可以，因为可以把他这种转向。跟他的个人生活、私人个人作风，甚至由此相关的连带的利益啊，联系在一起，认为他这种转向，也许是受了某种这个，要不然收买，要不然腐蚀，要不然是某种利益关联，那么这种转向就变得跟他的个人动机，而不是说是毫不。毫没毫一点没有私人动机情况下的一种为了国家利益、公共利益来考虑着想的一种缓和，而是变得是有强烈的私人动机的基础上的一种缓和、一种转向。那么他的错误就变成双重，变成是元首也无法容忍他，也无法来庇护他。比如说可以庇护张高丽，那可能就因此无法庇护他了。哪怕他是曾经是最信任的，也因此无法再信任他了。所以在这种情形之下，我们看，所以我们再看可能的布林肯与秦刚在北京的最近的一次的见面谈话，是不是有可能在重复1989年赵紫阳跟戈尔巴乔夫的谈话，或者跟世行？当时世行的是行长吗？在北京访问的时候，这个在世行大会，在北京世行大会，和平，你还记不记得？我记得是1989年的这个对，你五月是份世讲行，赵紫阳，赵紫阳。对，赵紫阳在两次的会议上面啊，一次是跟世行的这个来中国访问的这个人在谈。一次是跟戈尔巴乔夫在谈，那么两次都是谈话，被邓小平认为实际上是谈话是犯了政治错误那么当然，赵紫阳是贵为总书记，那么当然背后的元老院、背后的大佬还是邓。这种情况下，那秦刚当然地位不至于此不是赵，但实际上似乎正在一个类似的情形之下，在中国极其封闭、极其困难的情，这种封闭指的是当时1989年的那种特殊的敏感的那段岁月里头。这种谈话，那么秦刚也是在中美关系现在处在极其敏感、脆弱，甚至是不是，正中国一直在掩盖自己底牌啊？中国，我相信中国对美国的政策是要缓和，但是这种缓和底牌又不能让美国知道，表面上仍然要坚持强硬的态度。在这种情形之下，秦刚是否在跟布林肯见面的时候，
有一些底牌的交代啊，那么变成了某种政治错误。那这种情形之下，他的同僚们看到了机会，把一个早就知道的一个事情给捅了出来，并且很乐于让这个事情在中国社交媒体上，甚至是间接的，不是向中央直接汇报，而是可能在既向中央汇报的同时，又向中国的社交媒体上来捅放，利用中国的这种民众对八卦的爱好，利用中国民众对外交黑箱政治的这样一种神秘感，来制造这样一种对秦刚的一种侮辱，一种公开的侮辱啊。那么，比如说我们也知道，类似之前还有例子，无论是张高丽还是这个，比如说孟宏伟啊，都等等等等，我们看他们都不同的下场的。那么在这种时候，我们看到他的同僚们以及在外交部之外的其他的部委的同僚们都在做这样子的配合。那么，这是变成了中国的民粹主义的一个社交媒体政治，而且是掌控的社交媒体政治情况下的一个牺牲品，一个所谓政治路线的牺牲品。所以在这个背景，我们理解，中国在刚刚恢复中对美接触的情形之下，三个美国的高级官员访华，先后三次所经历的不同的情形，以及党内因应第一次布林肯访华之后，秦刚所表现出来的某些异样，在后面的两次对不同的问题采取了不同的动员的策略。那么我们就可以看到，美国中美关系、中美交流对中国的内部政治是多么重要，多么有冲击力。所以在这种情形之下，我们看到过去6月25号以来到现在，这个夏天的一个，我记得以前台湾有部同名电影，那个夏天，不应该说的故事啊，类似的，好像是类似这种片名啊，但是这个许若瑄什么什么，主演啊，还有一个原来上海人主演的这么一个电影，我们现在看到有类似的一个情形正在发生。您觉得现在根据目前的情况判断啊，就是秦刚，你觉得还有没有可能回来继续担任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我认为目前这种在这种公开侮辱的一种情形之下，那么即便最高领导人要保，那么我觉得他的外交部长的这个职位确实也很难保下去了。那么由他来执行对美的缓和路线，也变得是不值得，也就变得不足以信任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他的国务委员、他的外交部长应该都保不住了，保不住了。那么他就成为我刚刚所说的一个林彪式的一个悲剧啊，也许没有那么惨啊，不至于折戟温都尔汗、折戟黄沙，但是他的政治生命确实到头了。那您的估计，经过了这一轮之后，你觉得大概是什么样的人物会为了主导这个外交的这个政策，或者是执行这个政策？你看到王毅现在实际上已经是代理部外交部长了，已经是代理外交部长了，可见这个人事还没有最后确定。我记得这个以前我们也讨论过，我觉得你讲的也非常有道理，就是说，有没有一点可能性啊？这一次趁此机会，就把外部的势力引入到这个外交系统，因为在很多的国家，外长可以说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职位啊。但是过去这些年，基本上都是在外交系统自我产生。这个我们知道，中国外交部最大的特点就是近亲的繁殖啊，有没有可能？现在虽然没有任何迹象显示出来。我觉得这可能性是有的，就好像我们看到，中国在两会之后、二十大之后、两会之后，那么，体制上有很相当多的改革，比如说把金融搞了金融委员会，还搞了这个社会工作部啊，那么来
我们知道，我们这个节目没有真正讨论过社会工作部啊，但是社会工作部在我看起来，实际上是对过去3年疫情的地方控制这种大白模式的一个固化啊，对疫情模式的一个固化，通过一个部把在疫情期间所执行这些基层的社会治理、社会控制的方式统一起来，把它继承下去。那么金融委员会，我们也知道他们在试图反危机，加强对金融系统的整个控制，这种反危机、预先反危机的措施。那么外交系统如果说现在是面临着如此的灾难性的危机，如果各方都意识到它是一个灾难性的危机，而不是一个只是一个个人的问题，这个我觉得要是中国内部的这种对这个问题、对秦刚问题的严重性的认识啊，认识的程度来定。如果说他们只是把它局限于是个人问题，那么这体制当然不会什么变化。比如说马朝旭上来接任部长，或者其他人来接任，那么这个是最保守的一种可能性，过渡性可能性，也许还会持续一段时间，比如说持续几年也是有可能的。要让一个有对欧经验的人，有联合国工作经验的人来当部长，来做对美工作，这也。这当然在中国内部，在外交系统里头已经是相当大的一个变化，是未尝不可啊。以这种变化，以这种最小的变化来应对它的灾难性的危机。但如果说他们真的意识到不是秦刚个人的问题，而是一个系统性的问题的话，那么，就像过去几年把意识形态涉及的相关部门做改革，我们知道。什么什么，原来行政系统的新闻出版署、电影局等等都并到宣传党的宣传系统里头啊，有我们知道有类似的这些，包括党的这个干部管理和这个和普通的所谓的社会保障、劳动保障这些部门的合并、功能合并也做得也很多。所以如果说他们意识到这是一个系统性的问题的话，那么。系统性的灾难的话，那么，确实是有可能在过渡期结束之后，未来过渡期结束之后，来合并党和外交部的这样一种双重关系。那么，外事领导小组也许这个组长就直接就兼任外交部长，这种可能性，我觉得是完全可能的，完全可能的，甚至是另外一种可能性，那就是我们说。真正的提高外交系统的职能啊，这个把它跟安全问题联系在一起，有国安委的秘书长啊等，比如说来就任某一个改造过的外交部啊，或者是一个类似的，将来不知道叫什么外交委员会啊，苏联模式的外交委员会啊，以这种方式。掺沙子，把安全系统的，把这个，情报系统的，这个很多人都放进来，打破外交部内部一直有的这种自我再生产，内部的这种很糟糕的派系斗争，这种派系斗争其实确实是中国官场内耗程度。内耗的一个模式的代表，也是这个各个部委里头，其实内耗是最厉害的。我们中国各个部委都其实差不多，但是确实从内耗角度来讲，从派系斗争来讲，外交部是最糟糕的，最坏的，几乎是不干事情的啊，几乎不干事情。您这个观察非常的敏锐啊，非常的接近现实。是，所以在这种情况下，推翻外交部，成立外交委员会的可能性。都是非常可能，都是非常大的。那么推翻它之后，有外交委员会，那么有一个外部的人、党的人、安全系统的人，甚至军队的人，莫洛托夫啊，比如说来领导外交委员会，那么直接来向元首负责，那么来应对将来已经到来的限冷战、激烈的中美关系、激烈的中美对抗，又要对抗又要谈判。那么现在外交部显然不胜任，不合适。那么党的外事领导小组这个机构也太薄弱啊，他还要依托外交部来进行。那么所以，一个新的外交委员会的这种
成立的可能性其实是非常之大，非常大。那么把这个秦刚的这个个人问题，这个外交部的灾难性的系统性的灾难，把它转为一个体制改革。那么这种完全就是看中央，看中国的领导人对秦刚问题的认识。好的，最后简单请教一下呀，就是这个谢峰大使的这个表现啊，昨天在美国的一个智库中间，在美国的一个智库中间，他表现得那么轻松啊，那么幽默啊，甚至跟之前的比较啊，秦刚啊大使在美国当大使的时候，他也参加很多活动啊，但是给人的感觉呢。就是普遍啊，私底下很多的外交官或者智库的人啊，跟我在讲的时候，秦刚大使比较僵硬啊，比较僵硬呢，一方面他可能比较紧张，第二方面他可能真的是不熟悉美国的情况。而谢峰呢，他在美国待过很长时间，一是也协作过几任这个外交部长和驻美大使，但是一般认为，谢峰就是一个官僚啊，一个。不会有太多的这个表现，结果昨天的表现让大家大吃一惊，好像他好像人逢喜事精神爽，那么包括外交部的发言人也是这个样子啊，你看他们那个表现呢，虽然没有回答问题，但是比回答的问题还具有这种抑制不住的那种兴奋啊，就是所以你刚才说这个外交部的内部已经产生了某些变化，这个观测也是很准确的。那您认为谢峰这个表现，不知道您看了这个他的昨我天看的了这看个了，在这个看了，您觉得怎么样？您觉得怎么样？在专业的角度来比，我觉得首先这是谢峰个人特质的表现。谢峰在美国生活，您刚才提到在美国工作时间很长，他的性格和待人接物，其实就是一个样子啊，他比较本色对。我觉得这是因为我们很多在美国的朋友对他的私下评价说他这个人这个私底下。社交爱好，社交这个可接就是人，就是他不是那种一般我们看到的外交官的那个样子。一般外交官我们知道都是鼻孔朝天啊，完全就是一副满清官僚的样子。但是谢峰确实是在外交官当中是相当随和的一个人啊，这个我们是要肯定的。那么他还是以这种本色在阿斯彭的这个论坛上，这个智库的会议上在讲。那其次，确实是有所谓"人逢喜事精神爽"的这么一个味道在里头。那么，相信他确实在这种外交部的权力斗争当中，在路线当中是占了上风。而且更重要的是，无论是在这个会议的同时，我记得印太司令，美国的印太司令做了相当强硬的一个讲话。那我不知道您注意到没有？对，他们整是有的。阿奎那，好像是叫这个名字啊，是一个应该这个名字听起来像是希腊人的后裔啊，John 阿奎那，好像是叫这么名字。那么在这种有相当强硬的对华、强硬的这个同样的这个台上的采访进行的会议，那么谢峰他对铁幕、硅幕。我们注意到他在谈这些问题，他谈中国会报复美国任何的铁幕的降临啊，那么他表现的是相当强硬，而且当然有提了很多论据出来啊，什么不公平竞争啊，什么鲨鱼皮游泳，中国光着屁股游泳，诸如此类哈，那么都是在他看起来是一个不公平竞争，那谈了很多这些证据当然是站不住脚的啊，那个美国跟中国当然不是进行所谓的。他所想象的游泳池里头的竞争啊，没有这种事情。那么，但是他编了一些理由，他的小聪明都体现在里头。但是根本上，他在表现出一个强硬的姿态，但是话语和这个态度上面、面孔表情上面又是很放松，一个很松弛的状态。包括我们看到他是穿西装，没打领带啊，他没有打领带。那么把它作为一个非正式的一个。访问来进行，
那么在这种情形之下，那么我相信谢峰确实是未来是对美还是要采取敢于斗争、善于斗争，特别是在善于斗争方面，他会表现的比较多。他试图要比秦刚驻美期间要表现的更善于斗争。那么他通过更他的这种个人的对美国外交、美国政界的熟悉，对美国的他的这种爱好社交的这种方式，来体现他善于斗争的这一面。那么，但是我相信他是强硬路线的代表者，是有斗争主义者。那么，所以，但是我们相信，这是他和秦刚表面上僵硬，那实际上又是缓和啊。那么，这种差距立场就分开了。那么，如果说谢峰未来是秦刚下台的受益人，甚至是助推者，既是助推者，又是将来的长远的受益人，我觉得一点都不令人奇怪啊。好的，非常感谢这个吴强博士对这个秦刚外长啊这个时政的这个分析啊，尤其好几点我是印象特别深，就是首先是外交系统的内斗啊，比任何部门都强，秦刚的这个探头似乎是想改变，还没来得及改变，结果比他更战狼的人被拉下了。这些观察都很有意思，那就看当今是把现在的问题看成是秦刚个人的问题，还是看成外交系统出了整体的问题？如果是系统性的危机呢，下重手的可能性比较大，那比较大。其实外交系统的这个调整呢，已经酝酿了，或者是讲了很长时间，但是一直在拖拖拖啊，就拖到了今天爆发了这个外交部长的这么一个事情。具体会怎么样？其实我们了解的也其实是比较有限啊，所以我们真正这方面印证的还是要等待官方的这个宣布，来印证这个吴强博士的观察力。好了，今天就非常感谢当我然，们的当然访还要补充一点，还要强调的就是，实际上我刚才强调对比这三个美国官员来中国访问，那我实际上是问。强调他的下台，实际上是美国积极对华外交的一个副产品。这个下台也许对美国来讲并不是很有利的，也许是一个他们美国也没想到的一种情形，并不利的一种情形。对但是你，确实是美国积极外交的一个产物。包括民营企业的政策31条等等。您这个观察也有意思，为什么呢？就是美国对俄罗斯的时候啊，其实也是这个态度。你说美国人喜欢普京吧，不太可能。但是美国人担心，如果普京下去了，来一个更加我们不熟悉的对手，可能更糟糕。哎，这等美国人对这个外交的时候呢，宁愿跟一个比较熟悉的人打交道，哎，不要不管他强硬的还是柔和啊，等一个新手的话，美国人好像也是有一种有点不安的感觉啊。不过美国的这个情报界昨天开始透露一些消息出来。就说明他们什么都没掌握啊，这也是很可悲啊，也可以显示出来中国的这个信息系统的封闭啊，已经到了一种什么程度。如果外交系统都这么封闭，那其他系统是可想而知。这也就是现在很多的中国人没办法在中国的未来保持一个信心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其实刚刚讲到31条啊，其实本质上就是一条，就是中国人还有没有信心。有没有更美好的未来？还是没有？但是现在的很多的表现，总是不断的挫折大家的这个信心，这是问题的根本所在。好的，那对的，么非常，您讲。没有我说的对的。实际上是中国的这个在开放，在疫情结束3年之后开始对美接触，现在内部受到的重震动相当的大，而且在经济外交问题上开始处在一种，包括气候变化问题上开始处在一种进退失据的一种状态。我刚刚强调特例访华，为什么中国要举行那么大规模的电视电话会议，全国性电视电话会？已经处在一种需要以这种方式来统一口径的一种，已经是一种我们说一种总动员的模式。这是一种某种意义上讲，这跟60年代的情形是很相似了。一方面在
谈三自一包啊，对农民做让步。另外一方面，所有人都看到这个内部的斗争、内部的情形已经很难维系下去了。那么再往下，也许，或者是大萧条，或者是更乱的一种情形，很快也许就要出来。是不是这样？我们还要继续观察啊。但是呢，吴强不是在北京啊，在北京呢，这一点的一个好处是对啊这个就近的政治的观察啊，更具有这个现实感。我的人是在美国啊，那我相比之下啊，看到的美国的问题就比较多一点。所以对于美国来讲，好消息是啊，中国出了很多问题；但是对于中国来讲，好消息是美国问题也不少。啊，美国问题也不少，所以这一场这个竞争也好，或者是什么关系也好，啊，澄清是啊，都澄清啊。好的啊，这一次感谢我们的观众观看，感谢我们的导播啊，感谢吴强博士啊。我们半个月之后啊，半月谈，但如果发生大事情的时候，是不是半月谈还是要中间谈一谈？到时候我们再看吴强博士的时间，好吗？好，好的。非常非常感谢啊，再见。再见。